这是癞蛤蟆似的。上来。大家好，今天我来做一台奥迪 Q5的车床。客户有几个要求，第一呢，就是希望这个东西放在后备箱里不拿出来了，还有就是重量又轻，然后等用的时候呢，直接铺开就可以躺了。能承受2个人的重量。座椅靠背呢有一点高度，2个座椅还是比较平整结实的。这块板子呢，它不需要了。做完整体箱之后，直接就给它盖上了。我知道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你老公虽然说这个车买过去是不长的，但是我也看出来了，他使用可能开3万公里我们保修了，还有5万公里我们保修了，他并没有这么说，他是不信。然后我明天这板搭上来之后，我把它插在一人一个。那还是不会移动吗？如果不指望它能挂到上面呢，那就短一点。太长，搭。我为你铺床正式开始，有请表演者。来，
我们看看计时啊，从现在开始计时开始，我说开始你就开始啊，看我们多久，预备，开始。开始。首先第一步，把座椅放倒。然后把后备箱打开。好，把这块板滑过去。好，然后拿出我们的箱子。然后一个，左右这么串一串，有点小，回头给你找个大一点。往那边，好，然后把这个等会塞到下面。好，一个，两个。好，现在上床。癞蛤蟆似的。哎呀！还行，不到2分钟。你说我俩躺行吗？中间还能躺根筷子。可以啊，可以。你看我做的也可以。我脚正好。有，这功能一下就多了，是不是？